北疆草原是这样辽阔，那古老而神奇的声音将远山、草地、星辰和祖先连接在一起，一个句子开启一场梦，关于母亲，关于英雄，关于故乡，关于童年和游戏。地上的羊粪蛋是羊，马粪蛋是马，草叶是拆散又搭起的家，用草叶搭一个房子，然后拆散再搬。这些人类永恒的主题将被一代代的作家言说下去，在被语言照亮的地久天长的时间里，在梦与醒中，我们都在回乡。